一支唇膏，人家能搭你一块化妆品，你这什么嘴啊？那是，你也不看看我什么口才。哎，什么时候啊？你能买一支唇膏，人家搭你一台电视，才算你狠。哎，下次我试试。人家陈把你轰出去。哎，那不是你们家车吗？别胡说八道，什么我们家车呀？哟，陆阳还真当上那富二代了。你想干嘛呀？ 行了，别看了，没什么好看的。不拉，紧点看你跑。答应了，请你吃饭，不会跑的，放开。不放，不放，放开，走吧。这么多菜啊？黄晨来过了，还带了点菜呢。还做了饭吧？哎呀，说了让我回来弄，你非得让他做。 我没让他做饭呀，他来了就直往厨房跑。做完饭以后，我让他吃了走，他说他有事儿走了。我那天看见高国庆了，他那样变的呀，我都快不认识了。 那就当不认识吧。他好像挺不如意的。这种人要是如意了，心里不会有我们母女俩。现在他不敢来找我，也许会去找你。他不会来找我的。如果他找你，删他。 跟黄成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我看他对你好像挺有意思，你呢？要不是您掺和呀，我跟他基本上就连普通朋友都算不上。明天啊，我去买一手机，您要有什么事儿就打我的电话，别再打他的电话了，行吗？ 这款是新款的，三星品牌的。 这多少钱啊？这个3000多。这个是最新上市的。这像素够吧？像素是500万的。哦，那可以啊。要了命！从哪儿钻出来的？哎，亏你还是我哥啊！一点都不关心我，我那边卖电器呢。哦，卖电器呢？怎么着？过来买手机啊？我看看吧。 3000呢？嚯，粉色的，他能喜欢吗？你怎么知道人家不喜欢？切，哎，你什么时候看他穿衣服穿过暖色调的？大部分全都是冷色的，那说明人家性格内敛。哦，我就是随便看一看，不行啊。哎，哥，你干嘛不跟咱妈说你现在的女朋友就是那个救你的医生啊？ 别多嘴啊！不，咱妈迟早不也得知道吗？这八字儿他还没一撇呢，着什么急？着什么急？八字儿没一撇，八字儿没一撇，你干嘛送人手机啊？送礼物总得要个理由吧？我告诉你，这就叫无事献殷勤，这叫非奸即盗。哎，哥，要不我给你出个主意吧？嗯，我觉得这手机不合适，你干脆去我那儿直接买台电视机，比手机划算。 顺便帮我完成一下营业额。我算是听出来了，无事献殷勤，那叫非奸即盗。啊，那你现在又让我买你电视，这叫什么呢？你说我真送人一台电视，那能成吗？能成吗？啊？那要不这样，反正你已经得答应我，你要结婚的话，你就在我这儿买电视机。<笑>结婚？你笑。 我要真结婚了，我在你这儿买两台嘛，真的，真的拉钩，拉钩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想起来了。哎呀，又怎么了？我想起来了。啊？那不就是医院的高大夫吗？
什么玩意儿？没头没脑，乱七八糟的。咱儿子领回那女的，就是医院的高大夫。我说我看着怎么有点面熟呢？哎呀，咱橙子说她是个服务员。服务员？不对，是高大夫，我得问问他。哎呀，你怎么想一出是一出啊？你上人医院问啥去？觉得这里有点不大对劲儿啊，不对。我说你，不是你别住，你坐下吧。老哥子，你真有点胖了啊，我差点都拦不住你了。别这么风风火火的，有啥事儿，问他儿子不就行了吗？问你儿子啊？就跟锯了嘴的闷葫芦似的，我能问出子丑寅卯来呀？我要不问呢，我这心呢跟猫抓的似的。他是个闷葫芦没错，你找一个不闷的问问不就得了吗？哎呀，不闷的。哎，对了，我问大哥呀，大哥说医院有熟人。是，我大哥。啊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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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连结婚请帖都能弄错的人，不靠谱。我那个来看看阿姨，哪台恢复的怎么样？挺好的，谢谢啊。别客气，那我上去了。没事儿，一会儿走的时候开车小心点啊。高飞不在，有事儿吗？我知道您病了，来看看。谢谢你，没什么病啊。麻烦你来跑一趟。哎呦，看您说的，这个高飞他平时工作忙，身体呢也不太好，还没有兄弟姐妹的。有什么事儿的话，您就拿我当儿子使就行。哎呦，我可没那么大福气，你来看我，我已经感激不尽了。啊，这些东西啊，我都不吃的。哎，没有花呀，我也过敏，拿走吧啊。妈，你看，您平时呢一天五六个电话的，现在这有事儿也不这个跟我说了，我父母都不在身边。您要是真有什么情况，就给我打电话。我要有不对的地方呢，您就给我上课，尽管吩咐。不敢。那成，那我就先走了，您老人家好好休息。王成，哎，替我送送欧阳大夫。行了，别装神弄鬼的，赶紧进来吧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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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您饿了吧？吃吧。特地给我送宵夜来了。必须的。哎呀，你说啥？我让王健这小家伙送我，死活都不肯多走一步，你说怪不怪？
人家害羞嘛。你呀，总指使人家做这个做那个的，典型的以大欺小，过分了。谁说我过分呀？他乐意，管着吗？嫉妒了吧？你嫉妒了，嫉妒了，嫉妒了。行了你，那高主任，没有天天在盯着你了吧？哼，彻底死心。嗯，我上个洗手间啊。我真是小瞧你了，一个接着一个的，川流不息的。我说你是不是早就已经想好了，就等着我在离婚协议书上给你签字了？我一直把你看成一个迷糊蛋，合着我自己最迷糊。你想干嘛呀？三更半夜的跑这来抽什么风啊？我今天真有幸，我见着你新男朋友了。哎，你告诉告诉我，这第几个城啊？是排在咖啡厅前头啊，还是排在咖啡厅后头啊？真无聊。我们这刚离婚多长时间呀？啊，另觅新欢，你这也忒不仗义了。你还知道我们离婚了？那你知道我们离婚的原因吗？我不就是一晚上没回来吗？我一晚上没回来，你就跟我离婚？难道你真的认为仅仅是一晚上没回来这么简单吗？你太自作聪明了，你以为别人都是傻子呢？如果你心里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，你为什么一而再、再而三地掩饰你自己？我掩饰什么了？归根到底是你不信任我。是。我是不信任你，可是我曾经信任过你。不管你去哪儿，不管你跟什么人搞暧昧，我都百分百的相信你。可是这种日子已经结束了，我不会再信任你了，因为我们已经离婚了。你知道离婚对我意味着什么吗？我可以不再相信你，或者不相信你之间琢磨来琢磨去了，我心里彻底的舒坦了。其实我也很想去相信一个人，但那个人绝对不是你。华国飞，我今天就告诉你，我那天晚上都干什么了。我那天晚上我跟谁在一块儿？我可以找一个人跟你对峙。算了，你走吧。我们没必要再争吵了，都已经这样了，还吵什么？他现在根本就不相信我。他不相信你，也该相信我呀。我是他最好的朋友，我绝对不会做出对不起他的事儿，他应该了解的。哎呀，你就甭跟着瞎操心了。早知道这样啊，我当时就应该给他打一电话。对呀，你当时干嘛不给他打电话呀？他第二天早上早班，我哪忍心把他吵醒啊？再说了，你当时要死要活的，我容易吗？我。反正你得实话实说，这事儿吧，越掩饰就越糟糕。等他吃了亏，他就知道了。什么心态啊你？他吃亏你愿意啊？你赶紧的，赶快跟他解释解释。我没什么好解释的，他爱信不信。还有你啊，跟我保持点距离。对，欧阳。
停车，我要回家。你可以跳车。妈，你怎么还没睡啊？你今天药吃了吗？我问你，今天欧阳来家里了，你知道吧？跟皇城碰面了。行了，别说这事了。你说的轻巧，你瞧瞧你啊，把事情处理得一塌糊涂的，以后注意点啊。女人呐，婚姻就是赌博，赌输了是一辈子的事。我还没输呢，这才到哪儿啊？妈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幸福的。那行了，我跟你说了，早点睡吧啊。咖啡，夜宵。我还以为你走了呢。你给我买过夜宵了吗？我忘了，我饿了，这是给我自己买的。我一会儿吃啊。你怎么了？好像不太对呀。咖啡，你跟欧阳离婚，仅仅就是因为他一夜未归，就是因为这个？你都听到了？你知道吗？我现在特别奇怪，我怎么还能跟他吵得起来？我特别后悔，我当时干嘛非得跟他结婚呀？我跟他根本就不合适。难道你认为你跟皇城合适啊？这事儿跟皇城没关系。我倒觉得皇城赶不上欧阳的一根汗毛。行了，别提了，我现在心里特别烦。我倒是有个结婚的念头，这样我就能跟欧阳彻底了断，就再也不用跟他吵架了。不是吧，高飞，你想跟皇城结婚？哎呀，你想什么呢？我就说我有结婚的念头，还不定跟谁呢。我都说了，这事跟皇城没关系，你别瞎想行不行啊？那你也得想明白了，千万别糊涂，你知道吗？这一失足真成千古恨了，我告诉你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都这么晚了，你赶紧回去吧。要不你今晚跟这儿睡。高飞，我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你想说什么呀？哎呀，高飞，哎，你干嘛呀？哎，我能干嘛呀？坐老地方吃得香，快吃吧，别聊了。天气冷了，多穿点，别感冒了。嘴里有东西，别说话。什么意思啊？给我买的。你到底想干嘛呀？怎么了？你不是喜欢吗？我正好看见打折，就给你买了。你成心找不自在的吧？你一天不结婚呢，就永远都是我欧阳锦城的老婆。我没你那么小心眼，你呢也别玩得太过火啊。我闪了。刚下了夜班，又加一手术，这老板真把你当小时工了。赶快把这喝了。你这是跟自己身体过不去。我会照顾好自己的，用不着你费心。赶快喝吧。有完没完了？这是怎么？
了？妈！哎呀，家里怎么这么乱呀？见了鬼了，真是的，找副眼镜找了半天找不着，看不见呐。不知道，还以为进贼了呢。能不能不把家弄那么乱了？我上夜班已经够辛苦的了，回来还得收拾屋子。行了，你们现在这点工作量跟我们比呀差远了。我们那时候啊，从早到晚，从早到晚的，礼拜天都不带休息的。对了，我还得找一本书，挺重要的一本书。哎呀，老婆子！消息树倒了，有情况！来了！哎，啊，大哥啊，是这不等你电话呢吗？啊，那高大有什么情况？啊，结过婚，还没离？不是，你慢点说。孩子都30多岁了。哎呀，不对，那不对啊！哎，行，谢谢啊，大哥，哎。我说了吧，我大哥办事不靠谱。那还有二舅吗呢？他神通广大，我问他。你呀，整个一家庭妇女。哎。二舅吗？哑巴了，说话呀。那女的结过婚，离了。什么时候离的？为什么离呀？刚离没多久，可能这女的外边有人了，她丈夫不依不饶的。那这么说，咱儿子是一第三者呗？什么第三者呀？橙子。多老实个孩子，多好个孩子，他连第一者都做不成，还做第三者呢。中午想吃点什么呀？随便对付点就行了。那下面条？别，我吃面条饭算了。那就吃米饭，再炒两菜。行，随便。冰箱里有紫菜，那就紫菜蛋花汤。哎呀，太腥了。炒个土豆丝儿。哎，你能不能换一个品种啊？啊？哎呀，每次问您的时候，您都说随便，可是一说到具体吧，您又特挑，真难相处。怎么，我难相处？那行啊，你回乌阳哪儿去啊？什么跟什么呀？我问您吃什么，您怎么又扯到他了？我现在一提到他呀，我这个胃……怎么了？又不舒服了啊？我给你拿药去，药在哪儿呢？没事，我喝杯水就行。我给你倒去。来。哎呦，至于这么恶心吗？当初谁呀，死乞白赖非得嫁给他呀？你又来了。行，不说了，咱不提了，啊？吃什么呀？咱们中午。怎么了？您这是？坐那。
坐那儿。哎，你也坐着。我问你，你领回那个女的，报纸放。你领回那女的是不是？啊，她是救我命那高大夫。现在你知道说了。嗯。怎么了？他离婚了。对啊。离过婚的，我不同意。有什么问题啊？这个。啊，离婚怎么了？人家也不缺胳膊少腿的，这各方面都挺好的，我觉得挺好的。二婚的我不同意，他是救过你的命，人也不错。橙子，妈跟你说，这世上不止这么一个女人，是吧？妈给你找个新的。我就觉得我们俩挺配的。他这小模样啊，长得是不错，可他配不上你啊。我觉得挺配的。我不同意，你听我的，必须听我的。不是，人家到底哪儿得罪您了，可让您看着不顺眼？我哪儿都不顺眼。那就是您的毛病。你说什么没用，你这事听我的，就是不行。不管您同不同意，我跟您说啊，生米已经煮成熟饭了，这熟饭就要出锅了，我现在就得吃。嗨，你就得吃这口饭了。生米生米，熟。橙子，她肚子怀你孩子了？哎，真的呀？啊？说话呀！那就大不同了啊。那她就是咱未来孙子的妈呀！没人把你当哑巴。哎妈，哎，哎橙子，哎，怎么个意思啊？我听说你找了个离婚的。有你什么事儿啊？你看，你说我当初跟你说什么来着？就他那样能看上橙子，他肯定有问题。你说我当初给他介绍对象，你还跟我闹别扭，这不找来找去还是个离婚的吗？你就别跟着起哄了啊！喂，哎，你找我妈哈，妈，三姨。哎，啊，嗯，啊，谁跟你说的呀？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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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不可能的事儿，橙子怎么能找二婚的呢？橙子，你听见没有？啊，全世界都知道你找个二婚的。你说你让我这脸往哪儿放？我都这么大岁数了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把他弄进家门，我就离家出走，我就从这跳楼。你听见没有？你你说话，你干嘛呀？别打我！跟你妈保证，你跟着你一下就来了啊！橙子，橙子，别打我！我停下！哎，你老婆子，妈，我跟你妈保证，现在我就死了。满意了吗？你哪儿？哎，早上好，大哥子，不用了，谢谢啊。哎，王成，哎，高大夫，哎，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能不能送我到那附近的公车站啊？真坐得住啊！那天你给飞掉的客户现在不接我电话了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知道这样能损失多少钱啊？你说这生意又不是这一单，啊，钱是赚不完的。再说了，
您这么大的一个老板，那在乎这一点点啊？是不是？喂，欧阳。啊，我在公司呢。哎，我说方便了，你问他干嘛呀？哎呦，我还不能问问呀。哎呦，他就是一工程师，啊，我的一合伙人，人品怎么样？一会儿啊，你到八号病房去看看那个病人，然后给他量下血压。哎，高大夫，哎，快去快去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嗯，什么事儿？您说。你跟我儿子到底什么关系？怎么回事？我跟你儿子呀，就是普通朋友。普通朋友，普通朋友能随随便便就上人家去？高大夫，新主任找你。啊，马上过来，我还有工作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等会儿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我儿子到现在没结婚呢，是不假，但是可不是为了等你这种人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我还真没这个打算，您放心，您儿子跟我啊不会有事的。我得去忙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我告诉你，你以后没事少勾搭我儿子，就算你肚子里的孩子是我们黄家的种，我也不会让你进我们老黄家门，听清楚了吗？不，你没听明白呀，你啊，你不能进我们家门！你儿子干嘛呢？我跟他，这就他呀，太气人了，这这是个小妖精，还丢脸人啊！别跟他一般见识啊！你等会儿，我这血压好像有点高。对呀，没切换身体，不值得。他我就不让你跟他这种人，我告诉你。这气氛怎么有点诡异呀？哎，听说你们病区扣钱了？哎呀，谁说不是呢？我们病区啊，属全院最累啊，要不然怎么叫累科呀？可家养的事儿呢，从来就没有轮到过，这干多错多，还老扣钱。听说我们那儿啊，到你们外科进修的人不老少。要不是因为怕禽兽，我也想到你们那儿弄个进修什么的。王平都来半年了，哎，听说秦老板好像不喜欢他。嗯，他是挺严厉的，不过他从来都是对事儿不对人。哎呀，最近也不知道吃什么了，胃老觉得烧得慌。你多喝点粥呗。跟你胡说八道了吧？你妈说让我别再勾搭你了，所以呢，你也别来找我了啊！不不，那你这是？虽然我离过婚，可是我也挺挑剔的。你呀，不符合我的要求。响鼓不用重锤敲，你应该是个聪明人，明白的吧？明白。明白就好。嗯，从今以后呢，咱们俩就是陌生人了。我不管你相不相信，我们以后肯定会在一起的。我相信。嗯，你点了这么多吃的，哎呀，咱俩吃不完吧？那要是打包回去了，凉了又可惜了。快打电话吧！你真是我肚子里的蛔虫，不是，是绦虫。这叫你一撅屁股，我就知道你。停！吃饭呢，大哥。有什么事儿啊？哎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不是让我回去念书吗？我决定了。我要重回大学，完成我未完成的学业。这么听话，孺子可教啊！
为了感谢你的谆谆教导，我特地介绍我老爸给你认识。楚明，哎，坐嘛，坐嘛，坐嘛，坐坐坐。嗯嗯，我去下洗手间，你们聊，你们聊啊。把孩子给摔没了，妈，害得我姐跟我姐夫大吵了一架。那你一定要对你姐姐好，要不然老天爷会惩罚你的。那还用说？有一次我看见你坐在欧阳的车里边，你是不是挺喜欢他的？你说什么呢？不是，就是你当时坐车里边那个感觉和表情啊，让我想起了我的初恋。你知道吗？现在我有时候呢，做梦啊，还会经常梦到我的初恋。有时候我也挺奇怪的，其实我离他并不远，我随时可以去找他，可是我从来没有去打扰过他的生活。但是看到他，就很高兴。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有时候我觉得我自己特伟大，哎，给自己感动了，喝一口。你傻吧你？人还是挺单纯的。哎呀，都二十好几的人了，还那么任性，你教教他，他最听的就是你的话。叔叔，我是真没这能耐，也没这空。我和他妈考虑带他回深圳，我们的生意啊，主要都在那儿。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去。就凭你这才能，在那儿保准能当一个副院长。这事儿我敢担保。我还真就没考虑过这事儿。现在考虑考虑，你还年轻，在这个医院要论资排辈儿，要排到你的时候，已经四五十岁了，可不能浪费时间。谢谢您，叔叔，我一定好好考虑考虑。聊什么呢？挺投机啊。说你的呗。不是说我什么坏话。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可不能欺负我女儿啊，知道不？这儿不可能的。好了，再见。啊，拜拜，老爸。坐，坐下。你什么意思啊你？什么什么意思啊？哎，我们家老头子跟你嘀咕什么了？跟我说要我到深圳发展。
那你怎么说的？我说我考虑考虑啊。哦，那他没有说什么要把他的宝贝女儿嫁给你之类的话吧？没说。不过这嘴角啊、眉梢啊，全都写着。美的你。哎，我能问一下吗？你们家有多少财产？你问这干什么呀？我得计算一下，我要是娶了你之后，到底有多少收益啊？你开什么玩笑呢？你老爸明示加暗示，意思就是说我要是娶了你之后，能有巨大的收益，我得知道我到底能拿到多少好处。你还越说越过分了哈！我知道你们家家庭条件不错，可是到底有多不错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你就直截了当告诉我，你们家到底有多少钱吗？你无耻！